最近门诊总有患者问，为什么现在身边查出肺结节的人越来越多？为什么前2年体检还看不到肺结节，今年突然有了？很多人看到肺结节3个字，总是感觉是肺癌，怕得不行。其实肺结节并非网上所传的那么恐怖。今天就弄清楚为什么肺结节的检出率越来越高，以及我们遇到了肺结节该如何应对。首先要明确的是，现在医院的检查检验技术是逐渐在进步的。技术的进步是肺结节检出率上升的主要原因。我们以前很多年前体检是查胸片、X 光，对肺上直径小于1厘米的结节很难发现，而现在有低剂量的螺旋高清 CT 的普及，可以清晰的捕捉到直径3毫米甚至1毫米、2毫米的小结节，就像现在是高清相机替代了以前的普通相机一样的道理。还有近几年来肺癌筛查项目的推广科普，很多人意识到自己体检应该选择胸部 CT， 自然就会发现以前发现不了的微小结节。第二点，环境因素影响也很大。随着工业发展，空气污染成为影响肺部健康的重要因素。长期暴露在高 PM2.5、工业废气、汽车尾气、有毒有害的物质沉积在肺部，可能会导致肺的慢性炎症，时间长了就形成肺结节。还有室内的污染，比如长期接触厨房油烟、装修材料释放的甲醛，还有2手烟3手烟，都会增加肺结节的发生。这些因素还可能叠加，如果你接触上面多个因素，那就有可能肺结节概率更大。还有一些人感染新冠之后，他愈合了，也会在肺上留一些肺小结节的疤痕。第3点，生活方式的改变也起到一定的作用。现在人长期处于精神紧张的状态，工作和生活压力都很大，经常熬夜、久坐、缺乏运动，会导致免疫力下降，让肺部更容易受到外界刺激。还有不少人长期抽烟，香烟中的焦油、尼古丁这些有毒有害的物质会直接刺激肺黏膜，肺结节发生率肯定就上去了。同时过度劳累压力过大导致内分泌紊乱，也会影响肺的正常代谢功能，增加肺结节形成。第4点，人口老龄化和健康意识的提升。随着人均寿命延长，老年人口比例增加，而肺结节的发生率随着年龄增长而上升。另外一方面，大家对健康的重视程度越来越高，主动体检的人数大幅度增加。以前很多人不做胸部检查，即使有肺结节也不知道，现在定期体检成为常态，自然就会发现很多肺结节。这种发现率提高，并非实际发病率绝对的增长，而是我们对健康问题的关注度和识别能力增强了。那么发现了结节该如何去应对？首先，你不要恐慌。根据指南显示，大多数结节都是良性的，只有少数可能会发展为肺癌。一般来说，直径小于5毫米的微小结节，每年查胸部 CT 就可以了。5毫米以上需要根据结节的形状、密度、家族史之类的来决定随访时间。同时要戒烟限酒，避免接触粉尘和刺激性的气体，坚持锻炼，增强你的肺功能，这些都可以帮助你预防肺结节的恶化。